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烟火味厨房。夏天吃什么菜都没有胃口，今天豆腐分享一道好吃的家常做法。首先准备2块豆腐切成厚片，挑选豆腐其实也非常的关键，我们要挑选这种老豆腐，因为这种豆腐豆香味浓郁，而且质地比较硬，在操作的过程中不容易碎。把豆腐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厚薄均匀的片，我们尽可能的切均匀一些，这样在烹饪的过程中方便成熟，也方便入味。豆腐要好吃，我们要加入一些大虾，准备10块钱买回来的大虾放在大碗中，加入1大勺食盐，然后倒满多一点的清水，下手抓洗一下。像这种大虾在运输的过程中难免添加了孔雀石绿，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，充分的清洗干净，接着摆在一个大一点的盘中。我们要把大虾放在冰箱急冻20分钟左右，这样方便去除虾壳。接下来简单的准备一些配菜，准备一小把白玉菇，把根部切掉一小部分，然后再切成2公分左右的小长段，切好放在大一点的碗中。白玉菇看似非常的干净，其实在生长、运输或者是贩卖的途中难免有一些细菌。加入少许的食盐，用淡盐水把白玉菇清洗一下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加的放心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再用力拧干水分，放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小把去皮的大蒜，切成薄片。大蒜可以增加豆腐和大虾的蒜香味。去皮的老姜同样切成薄片。全部切好和姜蒜放在一起。在我们湖南一日3餐都离不开小米椒，准备几个清洗干净的小米椒，切成斜刀片。小米椒不仅可以增加辣味，同时还可以搭配颜色，如果吃不了太辣的也可以不用放。全部切好和姜蒜放在一起备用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把急冻好的大虾取出来，现在的大虾变得硬邦邦的了，直接倒在大一点的碗中。接着倒满多一点的清水，把大虾解冻一下，接着简单的处理一下，像视频中这样，一只手抓住虾头，另一只手抓住虾尾，慢慢的一扯，虾头和虾线就扯出来了。虾线是大虾的肠子，不能吃，然后像视频中这样扭一扭，很轻松的就把虾肉给取下来了。急冻过后的大虾，虾肉收缩和虾壳形成空隙，把所有的大虾都像视频中这样处理一下。虾头、虾壳也不要直接扔了，清洗干净，用来煲猪也特别的美味。把处理好的虾仁放在案板上，然后在背部轻轻的切上一刀，不要完全切断。这一步的目的是使其方便成熟，也方便入味。全部处理好，放在清水中都淘洗2遍。大虾营养丰富，富含多种微量元素以及各种营养成分，尤其是长身体的小朋友们要适量的多吃一些，这样对身体非常有益。把洗好的大虾控干水分，再次放回碗中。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提前入下底味，然后再加入胡椒粉去腥增香，小半勺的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加入料酒去腥，下手抓拌均匀。加入淀粉是给虾仁起够保护的作用，使大虾在烹饪的过程中不容易发柴，这一步特别的关键。所有食材准备好，提前准备一锅开水，把白玉菇倒在锅中，然后加入1勺食盐。这一步的目的是
去除白玉菇里面的草酸，煮20秒左右，我们就直接捞出来。水不用倒，把腌制好的虾仁直接倒在锅中。虾仁比较容易熟，煮制的时间不能太长，不然的话吃起来会发财。大约煮1分钟左右，我们就直接捞出来，控干水分，放在一旁备用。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，加入平常炒菜多一点的花生油。接下来把切好的豆腐一块一块的下在锅中。很多朋友喜欢把豆腐一股脑的全倒在锅中，其实那样是不对的，难怪那样煎出来的豆腐不好吃也不好看。像视频中这样放动一下锅，使豆腐受热更均匀，同时还可以防止粘锅。大约煎至2分钟左右，把豆腐一面煎至金黄就换过来煎另外一面，我们又把2面都煎至金黄，煎出香味。豆腐含有优质的植物蛋白，也是人体蛋白的主要来源，所以不管是煎着吃还是煮着吃，都深受大家的喜欢。平常我们适量的多吃一些豆腐，对身体非常有益。把所有的豆腐煎制成视频中这样，盛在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另起锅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。接下来把切好的姜蒜小米椒倒在锅中，开小火把辅料炒出香味和辣味。接下来把煎好的豆腐倒在锅中，处理好的虾仁也倒在锅中，白玉菇也倒下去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使所有的食材完全的融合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啦，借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您一直以来的支持与鼓励。加入小半碗的温水，然后简单的调下味，加入1大勺的生抽酱油提鲜，然后加入少许的食盐调味，加入少许的松茸鲜增加鲜味，胡椒粉去腥增香。俗话说得好，千滚豆腐万滚鱼，像这种豆腐很难入味，我们一定要稍微的焖煮一会儿，使豆腐充分吸收各种调味料的味道。经过这样焖煮一会儿，使豆腐、虾仁、白玉菇的味道相互的融合，使整道菜吃起来更有层次感。汤汁越来越少，我们就往锅中加入少许的水淀粉，搞上薄薄的芡汁，开大火把汤汁收至浓稠，使食材的表面都能够裹上薄薄的一层芡汁。最后加入提前切好的葱段，增加香味，同时点缀一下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豆腐虾仁白玉菇胡炒就这样做好了。虾仁、豆腐、白玉菇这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，实现了营养均衡、低脂健康，既满足了口感需求，又能够高效的补充人体所需要的各种营养。不管是用来招待客人，还是作为家常菜，都非常的不错。如果视频对您的厨艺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